今天最珍贵的发言是马瑞出来对袁姗姗道歉那句话。可是你觉得他这个道歉有办法把那只怪兽关回去吗？袁姗姗滚出演艺圈，这只怪兽已经被放出来了，它被养成了。你这个养育它的人，你再怎么道歉，那只怪兽不会再回到笼子里面来了。它是一个最好的例子，就是你们一旦放出这只怪兽来，在座的各位，你们没有人有能力把它关回去，所以我一点都不敢站在你们那边。万一有观众只看了前面5分钟，说啊，蔡康永站在那边，所以蔡康永赞成这件事，他没有看到我后面投降的部分怎么办？这就是那只怪兽可怕的部分，就是它一旦被放出来，它不会只去咬有能力抵抗的金星，有能力抵抗的我，有能力抵抗那些你所谓接受过千万粉丝拥戴的明星偶像，它会去满街上任意咬他们要咬的任何人，那个才是我觉得害怕的部分。所以这一集对我来讲不是一个辩论的题目，没有可以辩论的空间，怎么办？你等下还要辩论，所以我会非常佩服马东等下讲的论点。可是我今天会我投降了，你赢了。所以这件事情对我来讲是根本的信仰的问题啊！我为什么这么在意这件事？就是我刚才有仔细聆听了正方的各位站起来所说的话，他们每一个人站起来的时候都免不了说出了2个我最害怕的字，什么字？叫做觉得。他们每一个人站起来都说，法律处理不了的事情，可是如果我觉得这个人有错的话，那我要发表意见。觉得是我觉得非常可怕的2个字，因为你的觉得一点证据跟根据都没有，你没有搜证过，你没有采访过，你没有深入的了解过任何事情，你只有觉得。那个觉得就是你们在用你们的道德标准去教训一个他觉得他没有错的人啊。所以当万人虐我们奇葩说这个节目的时候，当我们奇葩说节目被万人虐到烟消云散不复出现的时候，那个事情已经无法挽回了，那只怪兽被放出来了。所以你们现在做的事情就是鼓吹我们把法律放到一边，只要我们觉得不满意的事情，我们就来虐它，把它弄到烟消云散不再出现。所以你们身在其中却站在外面的立场，这个是我觉得可怕的部分。最后讲一件事情啊，吓到了。不，如今觉得不会。那是。来，队长发个话吧。我是队长吗？ Of course。对面只有如今是 OK 的。你今天晚上有没有信心？说实话，说实话。说实话是没有。所以今天我觉得我们真的不能输啦，加油！你觉得不能输吧？我每一场都觉得自己不能输，但每一场都输了。题目：丑闻主角就活该被万人虐吗？我觉得就看到这个题目的时候，每个人脑子里面都是唰最近的一些故事。当然，你每个人的故事都不太一样但是立刻就有了一个就是丑闻主角那4个人的一个光辉形象，就闪现在我们每一个人的脑子里了。来，我们现场观众，红蓝键，正方活该被虐，反方不该被虐，请选择。好像一半一半的大概分布哈，57-43，不该的略占上风。小陈哥知道丑闻主角，香港狗仔队拍到，不是，反正全世界都这样的，对。但丑闻的意义是什么呀？丑是一定丑吗？不能再美了吗？我没明白。你刚说这两个人在交往被拍到了，也许被列为是丑闻，可是陈小春意思应该是说，后来他们2个结婚了，那就变成一个好事了。但是如果2个人是非婚状态的话，被拍到，也不叫丑闻，只是他们的恋爱绯闻。他只是所以今天这个题目是不包括绯闻主角，是只有丑闻。丑闻其实可能包括涉及到法律层面的，
因为你犯法本身肯定是丑闻，是啊，你吸毒啊，你什么是涉及到违法的事情算丑闻，但是我们不讨论法律层面的问题，是我们只说在网络世界里面，这个丑闻主角被万人虐，其实就是万人唾骂，他是活该的吗？有点灰色的，有点灰色，我觉得有点灰色的一个。就是这种灰色，就是你没拿定主意。男神可以先不拿定主意，男性可以不拿定主意。你们其他2位团长呢？蔡团长和金姐。我还是选择不该。好，你同意啊？我说的是。康永哥呢？那个上一季啊，有几集我讲了唯心之论，那我其实不太在乎，因为我的价值观并不重要。可是因为有一些人可能会因为被我影响了以后想要这样做，所以我简单讲一下上一季有哪几集是我真的很在意。可不可以看伴侣的手机？我选了应该看，我的主张是不应该看。不应该。对不用问理由，理由在那一集里面都讲，反方都讲过，所以不重要。我只是告诉大家说，如果你是那么相信我的意见的人，那我有义务要告诉你，上一季有几个题目是我只是站在辩手的立场讲那个立场，我不是真的这样相信的。这是一个。然后有人作弊应不应该告诉老师哈？我是一个很不喜欢告密的人，所以我觉得不应该告诉老师。但我会告诉他不应该的。你可以告诉那个作弊的人，可是你不可以去。不是我的主张是不要告诉老师哈。然后结婚要不要在乎门当户对？我的主张是不要在乎门当户对哈。然后上一季的最后一个我要澄清的题目就是，在稳定工作跟追求梦想之间，我觉得应该选择追求梦想。所以这是我其他爱情的事情，我觉得大家爱怎么样就怎么样，我没有什么意见。所以这几个价值观，我想澄清一下。对。然后这一季有2个题目我在意的，我是要跟大家澄清一下。一个就是没有钱要不要生孩子？我觉得只要想生孩子就生孩子吧，其他困难再去克服就好了。然后有一个题目很介意，就是小朋友被欺负的时候，应该要打回去还是要告老师哈？我不是很同意打回去，可是我更反对告老师，所以我就是一个不喜欢告密的人。我觉得告密这件事情会影响整个社会的风气。我觉得告密啥呀？海马，告密是一个很阴暗的事，所以想别的办法吧。可是因为辩论立场，就像我现在被放在这个位置一样，就是今天这个题目，丑闻主角应不应该被万人虐？我非常本能的就会觉得不应该哈。所以我理论上应该是跟金星站在同一边的。我如果跟金星站在同一边，有谁可以站在那一边？我觉得在立场这件事情上，康永哥已经被奇葩说虐了好多次了，我被虐1次也没关系。如果你们俩都选那边啊，我就觉得丑闻主角活该被万人虐。你有种你就不要变成这个是不能保证的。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金姐跟康永哥一起，我们俩一起，好吧？我怕会打起来，没关系。他们2个没有，没关系。马东很厉害，马东相当厉害，马东到现在也很松喊的，马东很吓人了。金姐是很松喊，没有，马东很厉害的。你放心，如果是在电梯里，我一定举手。对，我是有仕途的人。我还是觉得有点害怕。你就先陪陪我，好吧？好，我们2个活该被虐。说一下，不行就投降，好吧？好。你们3个就跟我那么一样背的选择了活该被虐，是吧？然后周邦威显然是无辜被害，那没办法，你只能坐在这边了。你想想你会说什么？然后对面的这5位啊，那3位我都很熟悉。马瑞上一场来了以后，我也特别熟悉了。中间这位兄台，你贵姓啊？我是常远。哦，就上一场是女孩。你变得这么快啊？哎，你这场这个装束还是挺那个什么的，蛮飒的。我这么看完了，我觉得其实上一场才是你的真实面目。好，那谢谢马瑞和常远，还谢谢周邦威来参加我们今天的踢馆大赛，谢谢。从先开始，秋晨，哇，偶尔也来第一次一下。好了，各位，今天大家可能会以为我们讨论的关键是万人虐，但其实不是的，不是的。我们今天的关键词是"活该"这2个字。
什么叫做活该？活该就是指罪有应得，所以有罪是前提。那我就想问3个问题：第一，丑闻主角一定有罪吗？第二，就算他有罪，他罪不可赦吗？第三，就算他罪大恶极、罪不可赦，我们一定要用万人虐这种方法去惩罚他吗？好，一个个问题来解决。第一，大家都知道，很多丑闻的主角根本就是无辜的受害者。你说他是小三儿吧，其实他可能根本就不知道对方结了婚。你说他公车上面不让坐吧，可能他当时睡着了，没有发现。你说他拍了一个淫荡的小视频，污染了大家的眼睛吧，可是他拍的时候并没有想给大家看啊。谁的电脑里没点？你的电脑里面有的是别人拍的，他的电脑里面有的是自己拍的。凭什么你没有错，可是他有错？很奇怪好吗？而且我觉得你们的错可能还大一点，因为你看的是别人的那啥，对吧？好了，而且他的隐私被人传的到处都是，已经倒了血霉了。这个时候你还要让他被千万人踏上脚，永世不得翻身，还有没有天理啊？这是第一种人，无辜的。那第二种呢，就是他确实做了一些大家觉得是错误的事情，可是我想问，我们不接受意味着这个人罪不可赦吗？说到丑事儿，谁没有做过一点点怕被别人所知道的丑事儿呢？我可多了。我知道你特别多，我就不想说你。比方说吧，跟老婆撒个小谎了，对吧？向女生放点小电了，捡了钱不交给警察了，挖了宝不交给国家了，是吧？总有一点点嘛，总有一点点。我想说的并不是这些丑事儿他就没有错，我想说的是，很多人对这种事情的态度有问题。这种事发生在自己身上就叫情不自禁，发生在别人身上就是狐狸精附体。凭什么呀？正是有这种莫名其妙又不由自主的双重标准，我们才会不由自主的把那一个又一个有缺点、会犯错的普通人给活生生虐成了丑闻主角啊！好了，我们刚才说的是无罪之人都是无罪之人，既然没有罪，那又何来的罪有应得嘛？最后一种人，大家肯定心里想，总是有坏蛋的，总是有罪不可赦、罪大恶极的人，那这种人怎么办？这个时候我想说，一个真正文明的世界不应该鼓励任何人因为任何理由去羞辱任何的个体，即便是一个已经定了罪、即将被送去服刑的罪犯，法律也应该保障他最后的尊严，不应该把他推到广场上、推到人群中，让所有的人去凌虐他，这是不对的。而且，你看哪一个文明的国家和社会有一种刑罚叫做万人虐？没有嘛？为什么没有？因为如果这个世界上的坏人需要我们每一个人亲自动手去虐他，才能彰显你所谓的正义的话，那要法律干什么？要警察干什么呢？对不对？更何况，我们说，我非常的理解，我非常的理解，每一个人心中可能都有一团正义的火焰，看到坏人坏事的时候，我们恨不得代表月亮去消灭他。可是，人人心中都住着一个暴君，他可能正义，但是他偏激；他可能善良，但他同时残忍。我们驯化这个暴君，我们就能成为一个正直的人；而我们如果释放这个暴君，被这个暴君操控，我们就和野兽无异。谢谢。太好了，丑闻之所以叫丑闻，我觉得就是它触碰到了社会的道德底线。那么纵容丑闻，就是把社会的道德底线不断的往下拉。一个人出轨你不虐他，有一天他就敢明目张胆的把一个女人带回家。一个人在试衣间幸福啪啪啪，你不虐他，有一天他就会把朝阳区所有的试衣间变成他的钟点房。朝阳区人民群众是不会干的。我知道，如果一个碰瓷儿的你不去虐他，有一天他就会变成一个车匪路霸。同样，一个社会也是一样，我们大家对于丑闻不闻不问，那就是一个严重的社会冷漠。社会冷漠包括什么？包括你看见旁边一个人倒了，你不去扶；同样也包含了这个人被抢，你不去报警，不去喊。为什么？因为被抢的人不是你。比如说你正在排队买票，突然有一个人上来插队了，结果这10几个人一起指责这个插队的人，你觉得他还敢插队吗？那有人说无所谓啊，
他插了一下队，耽误几分钟，跟我没太大关系。OK， 那如果这时候因为你尿急，你在卫生间排队的时候，突然间有人插到你面前，你问我该不该虐他？我告诉你，我岂止是要虐他，我都会他脸上。所以说，有一句话叫路见不平拔刀相助，但是现在社会拔刀是违法的。那我路见不平，我开口相助难道不行吗？如果我连说都不能说，这个社会会变成什么样呢？你在街上看到一个男人正在狠狠地去打一个女人，那么你上去指责他有错吗？没错，对不对？如果一帮人都看着这个男人打这个女人，我们都去虐他，去说他，他是不是活该被说？如果这段视频放到网上，大家网友一起去指责这个人的行为，难道我们有错吗？那么面对丑闻，如果没有万人站出来的话，那么制造丑闻的人，他就不会得到应有的教训，丑闻就会越来越多。以至于多到什么程度？多到大家觉得丑闻不是丑闻的时候，那一天社会会变成什么样？我们不敢想象。在我们东北啊，有一句俗话叫"能动手尽量别吵吵"。你说你都犯错了啊，你都犯错了，你都出丑闻了，我觉得我说你都没有任何意义，我想打你，但是呢，我打你那是违法的，那让我说两句不行吗？啊，如果我不去说他，就会给一些人在准备做坏事的时候有机可乘，甚至他是什么？甚至他是更加的狂妄。如果大家伙一起出来指责他这件事做的不对，那么以后他在做坏事之前，是不是心里得合计合计？所以我们的这个虐，并不是想让这些制造丑闻的人给他一些什么惩罚，而是给未来犯错者的一种震慑。所以对于制造丑闻的人，我们的态度就是必须虐，而且虐得他痛不欲生，最后好让他重新做人。谢谢。回到旗鼓相当的阶段了。大家好，我是丑闻。我今天要告诉大家一个什么样的事实，就是说自从有网络之后，这个社会变得很可怕。当我参加完《奇葩说》之后，我的生活发生了一些转变。我没参加节目之前，我一个人在一个安静的角落里，我低调的瞅着。我参加完节目之后，有很多人把我拉出来，逼我在太阳底下瞅得很高调。曾经的我去搜微博，潇潇整容，潇潇同性恋，最近多了一条潇潇周思成。我想要告诉大家的是，刚才他说虐，但是你要虐我多久？因为现在一旦出现了网络这种东西，这种东西是永远不会被抹去的。我脸上的玻尿酸都已经消失了，还有人一直在提我整容的事情。所以，而且你觉得这是丑闻吗？有一种丑闻叫别人觉得你丑，你知道吗？我整容，我花的我自己的钱，我做的我自己的脸，我没有得罪任何人。但是这个时候就是有人出来告诉你，你是蛇精男，你整容是为了上位，等等等等。刚才大兵说我们虐他是为了教育他，其实不是。真正的万人虐是这一帮子人用暴力和愤怒凝聚起一股让你下跪的力量。他们不是为了和你和平谈判，他们也不是为了和你有一个理性的交谈，他们更不是为了引你向善，他们是逼你下跪，你们懂吗？这个时候你的态度必须诚恳，你最好流一点眼泪，还不一定博取到他们的同情，因为不知道过了多久，你的丑闻又会被再一次的翻出来，这是一个时间性的问题。所以你刚才说是引人向善，是帮助人改正，我告诉你，很有可能你直接把那个人推入地狱。然后我还要告诉大家一个我曾经的一个故事，我曾经当过那1/1000，去虐过一个我同寝室的室友。他其实有一点小问题，就是手脚不太干净，小到洗衣粉，大到手机笔记本，可能什么都要去拿一点，什么都要去碰一下。直到有一天东窗事发，这个时候全班会不自觉地一起孤立他，然后所有人不会跟他讲话。那个时候我们突然都觉得自己站在一个道德的制高点上，那个时候我们觉得自己无比的纯洁，我们像白莲花一样的存在。
直到突然有一天，就是我们大学快毕业的那一天，然后我们的班主任找到我们这一群所有的人，然后告诉我们，当然他不在，就说你们会不会觉得都2年了，你们有一点点过分？那个时候我们会突然觉得自己无比的卑微。我们总觉得我们抱膀子，我们很正义，然后我们去指责一个曾经犯过错的人，他是否悔改其实真的不重要。但是当下我的感觉是觉得自己很贱，你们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对这个人的恨，阻止我变成一个更好的人。因为当我们去虐一个人的时候，我们把自己的身份和段位也给放低了，所以。不是我不想虐他，因为当我讨厌他的时候，已经失去了我跟他做朋友的缘分和可能。但我不想因为恨而阻止我成为一个更好的人。其实说一个很终极的观点，为什么我和甜甜一定要选择坐在这边，就是因为我觉得有一个同理心，就是我们两个怕以后如果我们俩出什么事儿的话，大家也可以用同样的同理心对待我们。就是最后要告诉大家的是，如果有一天呢，有人要约我周一见的话，所有的观众朋友们不用怀疑，那都是真的。谢谢。啊，樊爷，樊爷，你今天穿的好漂亮。第一点就是举一个例子好了，就是今年非常火的一个微博，它只有2个字，但是被转了1000万次，就是李晨跟范冰冰的《我们》，对不对？这个微博出来之后，收到了成千上万陌生人的祝福。如果你去那条微博看评论，你会看到怎样的话？会有人说：“恭喜你找到了真爱，看到这么多人祝福你，我好为你开心，祝你们白头到老。”那我现在做一个假设，就是假设现在李晨出轨了，然后他们分手了，那这么一个微博出来之后，会有怎样的后果呢？就是这个微博也会转1000万次。这个微博也会有成千上万的陌生人现在去李晨的微博骂他，你再去看这条微博的评论，你会看到怎样的评论？或人说汹爱死得快，或人说我再也不相信爱情了，或人说他只是很自我感觉良好的说，看到这么多人骂你，我就安心了，就像鸡姐上期说的。可是你有没有觉得这是个很对称的事情？这就是网络世界的游戏规则嘛。你好的时候，会有成千上万的人来爱你、爱戴你；你不好的时候，你做错事情的时候，就会有成千上万的人来责骂你，这是很正常的。而且那些说汹爱死得快的人，往往曾经也说过祝你们白头到老。那些指着你鼻子骂你的人，往往曾经也对你伸出过援手。为什么？因为有这么一类人，他们就是喜欢把别人家事当自己家事的人。这是你不能控制的，所以潇潇，你现在你说你被攻击、整容怎样？但是你也收到了现场这么多人的爱戴，你在暖场的时候也获得了这么多的尖叫声，所以这是一个我觉得所谓的代价吧。你作为一个公众人，你不可能说我只要获得社交网络给我带来的好处，它的弊端我不要碰，我只要万人赞我，当我犯错或者在你眼中犯错的时候，你不能来黑我。我觉得这个不公平，而且作为公众人物，大家都在做一件事情，有意识无意识的都在做一个事情，就是吸粉。大家希望自己越来越多粉丝，因为粉丝越多，说明你越红；粉丝越多，证明你越有价值；粉丝越多，证明你越被越多人关注。被越来越多人关注会有怎样的事情？就是你做的事情会被放大，你做的好会被放大，你做的坏也会被放大，你做的任何事情都会被放大。所以第一个点，我想也用范冰冰范爷的话来总结，就是经得起多大的赞美，就经得起多大的诋毁嘛。我觉得这是个非常简单的道理。第二个点，我也要说3类人。刚刚秋晨说3类人，我要说3类人，就是想一想那些来骂你的人，我觉得也分3类。第一类就是大义凛然、一身正气，就是要指出你做错的人。这个时候有可能你真的做错了，他们也骂得对，所以我觉得这类人其实不太需要计较啦。我觉得如果他骂得对，你还不让他骂，我觉得是个人问题。第二类人就是说，他肆无忌惮来骂你，你会发现他只是拿你当个出气筒，他只是在喧嚣自己的情绪。如果你点进他的微博看，你会发现其实他可能自己的生活没有过得那么的顺遂。你会发现
你也绝对不是他骂过的唯一的一个公众人物。所以他骂不骂你，跟你有没有丑闻没有关系，只是这个人他只是单纯的很 enjoy 骂这个事情，所以他骂你跟你并没有关系，对于这类人完全不需要去在意。那第三类人是可爱的，他们把自己的美好的三观价值寄托了在他们喜欢的明星身上。比如说某个明星离婚了，他离婚的这个事件就破碎了他这个粉丝寄托在他身上对美好爱情的期望，对不对？所以他不是要来伤害你和骂你，他是要否定你，他才能继续保护自己的爱情观，他要跟你划清界限，他才能继续相信爱情是善良的、美好的、纯洁的、长长久久的。所以如果被别人骂一骂，就可以帮助到他，让他继续相信他希望相信的东西，我觉得也就算了吧。所以你会发现世界上有这么多类人，他们有不同的出发点，他们有不同的看法，他们有不同的三观。因为有句话叫 "Opinions like an asshole, everybody has one"， 这个是你不能控制的，所以你就让他表达。那作为一个公众人物，我觉得这是你需要承受的一份压力。如果你做错了事情，出了丑闻，还不让别人来说你的话，就说明你是希望所有人都站在你这边，理解你。可是这是很可怕，你不觉得吗？当一个丑闻出来了，最可怕的不是万人虐，最可怕的是所有人都站在丑闻主角的这一边。我觉得这才是最可怕的。说完了，谢谢。谁呀？来吧。我觉得特别难过。那如果对面的三位他们是从心而发讲这个辩题，那我没什么好讲。但如果是你们通过辩论技巧去讲这个辩题，那我尊重你们的辩论技巧。刚才樊野那个讲的非常非常的简单，就是我爱你，所以我可以毁了你嘛，对不对？所以这只不过就是给这世间千万种丑闻一个很好的答案呢。虐猫事件，我爱我家的小猫，所以我可以随意处理它；我不爱它的时候，我就可以把它丢掉，就可以虐它。就是你所鼓吹的东西啊，因为我爱你，所以我能毁了你，有这个道理吗？好像没有这个道理。大兵讲的更加的奇怪，什么意思？今天我们通过骂这个人，我们通过残暴的方式去虐这个人，可以树立起道德起来了。就是我们通过一个不道德方式去惩戒一个不道德，结果反而变得道德了。各位，我们在万人虐这个行为本身，它不是个教育活动，它完全不是，它只是一个传播活动。我们看传播带来什么结果就好了。之前网上有一个明星嘛，离了婚，然后仍然以性爱的方式在讨好自己的粉丝嘛，所以所有人都骂嘛，万人虐嘛，你是渣男。但是结束了，然后呢，就是你们万人虐了，然后他更火了呀。你把他们的商业价值鼓吹起来，你的教义没有实现，所以不该啊。为什么？因为这恰恰是要维护我们的初衷，想要维护的事情。我们想要维护道德，所以我们对道德这件事情似乎小心翼翼。其实道德不是一个特别褒义的词汇，道德有的时候它是很中性的词汇，你不知道道德包裹下的是什么。而其实就像樊爷所说的，有的时候我只不过是通过骂一个人来抒发我内心一点点爽感。为什么会有人骂明星？因为明星离我们非常的遥远，明星的生活非常的光鲜，所以我们看到有和我们普通人一样事情的时候，我们就觉得那个就是丑闻。所以丑闻和道德从来都没有关系，希望大家能够铭记这一点。丑闻只和万人虐有关系。一件事情被万人虐了，万人想虐它，只是因为这件事情和万人的观念不合，它即是丑闻，但不见得不道德。我们说之前很火的，在娱乐圈内最火的艳照的事件，里面那些受伤害的一个个男女主角，他们的表情在照片里看起来也没有受强迫呀，他们自己做这样的事情不道德在哪儿？没有什么。而当我们传播出去的时候，而当我们万人虐的时候，它成为了丑闻啊，它成为了和这一个人跟一辈子的事情。第二，伤害了什么？伤害了我们人类社会到目前现代社会以来最为珍惜的一些东西，那就是一个我们公信的良序。这个良序建立的是多么的困难。在原始社会当中啊，淘汰一个人很简单，老弱病残就被淘汰出去了，因为他们影响了这个部落迁徙的进程，所以我们不要他。再往后，那比如说中世纪在西方啊，有个女孩她看起来患了病，所以大家认为她是被女巫附身了，
要把他挂在十字架上烧死，对不对？这样的行为在当时看来没有一件是不道德的，但是我们现在渐渐发现了，不能随随便便的拿一个人的尊严做赌注，所以道德可以讨论，而道德讨论的前提不要建立在一个人的尊严的身上。所以我们希望建立的良序是什么？是我们有辩驳，我们有交锋，我们来讨论这件事儿 O 不 OK， 而并不是万人虐呀。我们知道，在中国的历史上，离现在时间也没有很长，当时有很多这样的暴力的事件，对不对？我们会把一个人挂出来，我们会让他成为一个负面的典型，让他跪在所有人的面前。这件事情似乎离我们现在生活非常非常的遥远了，但是网上的这件事和这个实际差别大吗？他只不过改头换面又粉墨登场吗？在网络上招摇过市了吗？对不对？有人会不以为然的，而这就是对方鼓吹的万人虐。永远不希望这样的事情再次发生。你不喜欢，你就不喜欢，你说也就说了，千万不要鼓着这个正义的大旗，不要歌颂，这是一种道德。谢谢。秋晨告诉我们，活该指的是什么意思？叫罪有应得，没有什么事情是罪有应得的，这是你看得太重了。其实我们这里说活该，很简单，我们说这事情很正常。我知道为什么很多人会选那一方，因为大家都知道你喜欢被人赞美，你觉得别人赞美你，你很喜欢听，你很可爱的时候，别人讲你很可爱啊，你会觉得很开心。但你很正常，如果有人讨厌你、不喜欢你，你会很在意，你会不喜欢，这很正常。但为什么这么正常的事情，在万人虐的情况之下，你会突然间觉得不正常呢？问题出在哪里？出在万人。当一个事情一个人做、两个人做，你觉得还好；万人一出来的时候，你就觉得这个丑闻的主角特别的可怜，特别的惨。但是各位，我们站在这里不是讲我们道德观不好，我们三观不正，我们只是要让大家想一个事情：为什么会突然间有万人出来虐？每一个万人出来虐的时候，他是带着万人的身份的吗？我看了啪啪啪事件。三里屯啪啪啪事件，没有。我的意思是，如果我看了三里屯啪啪啪事件，我这时候在网络上面某一个微博不小心看到了，我就说哦，难怪那一天我在更衣室等了这么久，原来里面是发生了一些事情。他们这太不要脸了，我就写了一条。那时候我是在发什么？我是在用万人的身份虐你吗？不对。我是要个人的身份，就只是我自己想说的话嘛。但是同时候有很多个人跟我说了同样的话，结果就变成了是万人虐。就好像我今天去吃饭，突然间很多人拼桌，变成团圆饭。每个人来拼桌的时候，你就觉得这一餐饭不对。就好像我做错了一件事，我妈妈来骂我，你觉得对，你活该被你妈骂。这时候我爸又来骂我，你讲还对，活该被你爸骂。然后有三姑又六婆，越来越多人的时候，你就觉得不对了。有10000个人停，请你拿号码牌，10000个以上，你就是在虐我，你不该，这事情就不对了。其实道理不对嘛。一样事情，如果你是做错了，我们会评价你。但是这万人虐不是我们招兵买马、拖马仔，全部一起来我们虐他，没有，是刚好大家同样一起遇到这样的状况。为什么？因为我们就说这是一个网络的世界。以前的世界，可能你发生的事情有一个丑闻，会是隔壁的三姑六婆跟你家的邻居，或是整个河马村，我住在河马村，河马村的人知道，所以虐的人够不上万人。但是现在是地球村，动一则就上成千上万，而且就像这里人特别多，这样我们就要适应嘛。如果你说不应该被万人虐，只有2种办法。第一，我们制造一个无菌的社会，没有负面评价的社会。就你完全，就你去外面吃路边摊，就很容易拉肚子。这样你就不能要求每一个路边摊、每一个摊都有做到绝对完美的卫生标准，这不现实。你要每一个上网的人都只说你的好话，不说你的坏话，这不现实。
而且如果我们又不上网的话，这样又错过很多美好的事情，这样也不好。所以另外一种第二种解决方法，简单，提高自己的免疫力。如果你想吃路边摊，训练一下你的肠胃。我们要知道，每一个人会让自己不舒服，人的心会不舒服，不是别人造成的。不是我骂你让到你不开心，是你自己让到你自己不开心。小时候我做这事，我妈就会说：“为什么你惹我生气？”我说：“我没有啊，是你自己选择生气的。”不是别人惹不惹你的问题。所以有很多事情，有一些妈会生气，有一些妈不会生气，为什么？因为他们选择嘛。所以在面对这个网络世界里面，如果你一不小心做了丑闻主角，我们要做的不是怪社会、怪地球、怪你们、怪别人，我们就提高自己的免疫力，就不要让自己生气，不要让自己伤心。愤怒、情绪、压力是自己给自己的，不当一回事，那就不是一回事了。我们要知道，在网络的世界有一句话叫"食得鹹魚抵得渴"，吃得到鹹魚。如果你吃了鹹魚，你就要耐得住渴。网络世界是一个围观与被围观的世界，要么你不要出丑闻保护自己，要么你出了丑闻你就要玩得起。谢谢。本来应该是这轮是轮到长远来说，但是我跟他换了一下，我怕我刚才想的东西忘记，然后我能不能？你怕他把你说的说了？也许，但是我接下来要说的这些可能还真的别人说不了，所以我能不能站到舞台的中间来说？当然啊。我呢，其实来的压力非常的大，因为大家平常看关爱八卦成长协会的时候，认为我是一个会长，我能说会道，我说了那么多明星的八卦，我讲了那么多所谓的道理，但是今天在这个舞台上，面对这么多能够讲道理的人，我到底能说出什么来？这是一个压力。第二个压力是我在来这个节目之前，所有的导演，包括我在上一场大家介绍我的时候，都会有这么一种感觉，就是你是关爱八卦成长协会的，你怎么能站在不该的这一方呢？你不就是在做那些该的事情吗？其实我心里面非常非常的难受，因为做关爱八卦成长协会这件事情，对于我来说是一个里程碑一样的事儿。我以前是电视台的主持人，我辞掉了我的工作，我带了一批小张，今天我们出来创业。当我开始做这个节目的时候，我发现，大家可能都知道，我们第一期节目是做袁姗姗。袁姗姗是一个很神奇的艺人，因为在我们当时看到这个人的时候，我们发现为什么有这么多的人要骂他？你随便在网络上搜一下，你会发现说反袁姗姗全球后援会，反袁姗姗驻南斯拉夫后援会，无数的这样的人。OK， 当时我们想要用一个节目来捕捉到大家的这个眼球，所以我们做了，就有了袁姗姗滚出娱乐圈这个话题。可是我们当时做完这件事情，直到今天，我现在站在这个舞台上，我要告诉袁姗姗本人，会长在这儿给你深深的鞠一躬，对不起，我们做错了。因为在接触了袁姗姗本人之后，或者是跟他的团队打交道了之后，你发现这个艺人实际上是一个非常非常敬业的艺人。而我们在座的所有的人，有很多人不了解艺人，或者是所谓的这个丑闻的主角，他将会面对一个什么样的情形？刚才潇潇，包括甜甜姐在这儿说，他们为什么要站在这一边来，说自己怕成为丑闻的主角，然后给自己找一条出路。其实不是，因为大家可能不了解，当一个艺人如果出现了类似于丑闻这样的事情，本身他要承受的是什么？你跟一个经纪公司签了约，你可能签了9年、10年甚至以上，你如果产生了这样的丑闻，你做的代言必须要下掉，必须你还要赔钱，然后这个公司可能就不会再签你了，你可能会因为这个丢失工作，这可能还是一点点的事情，我可以再做别的。可是，当所有的人用到了这个字“虐”的时候，这个事情特别的可怕。刚才这边一直在说可怕可怕，可是我没有觉得你们讲的这些画面和图景有多可怕。你知道什么样的画面是可怕的吗？就是当你看见了一个人站在楼上，他可能做了一件错事，他无法承受，他本来要改过自新，他本来要重新做人，而这个时候所有楼下的人在拿着手机拍他，
这个时候，所有人，你跳啊，你应该跳啊，你活该死啊！你要让他怎么办？你要让他去死吗？我们的目的是让他改过自新，还是让他死？我们从那一次的事件过后，我们端正了自己的三观。我曾经也是一个艺人，谁不会犯点错？谁不会有控制不住自己的时候？我们不讲道德，我们就讲每个人个人在面对这件事情，你要怎么做选择？有太多原因让你做选择了。我希望让所有娱乐圈里的艺人都能够了解，其实我们所有的这些粉丝或者爱你们的人，他们是可以理解你的。那么有这么一群理解你的、爱你的人，你还舍得在接下来犯过一次错之后再犯第二次吗？我觉得任何的明星不会做这样的选择。所以最后的落点就是，等会儿让我想一想，我们是良心做节目的一个团体。关八是个好协会，要想好好聊天，请喝雅哈咖啡。落点就在这儿嘛，对吧？啊，这边是谁呀？哇，周邦伟呀！所以，赢了。丑闻其实已经是一件错误的事情，也许是触犯了道德底线，也许是违纪违法的事情。当你做错的事情被人骂，其实是活该。比如说，我走在路上，我随地扔垃圾，被路人笑了，合情合理，因为我做错了事情。我穿衣不得体，我在面试的时候穿着拖鞋进去了，被人笑，合情合理，因为我做错了事情。所以当你做错了事情被人骂的时候，因为他们心中有怒火，也许是因为你辜负了他们的信任，所以他们需要去抒发他们心中的怒火。其实当丑闻被揭发的时候，最忌讳的应该就是你去狡辩，你说不，我没有啊，我没有做这件事情。其实你应该去做的就是我错了，我道歉。因为别人骂你，说明别人至少还在乎你，说明你至少还有站出来改错的机会。所以如果有一天，假设我真的是某一个丑闻中的男主角，我觉得我被骂，我活该，因为我意识到我做的这个错误的事情是个错误，因为我要知错就改。谢谢。唐远，那个，你现在是不是有一种想换回女装的冲动？我觉得还是走邪路了，是吗？这确实，上一期确实不太正常，然后因为是比较娱乐的一个话题，上一期，然后这一期我觉得是相对来说会严肃一些，尤其我也是作为一个娱乐的带给大家欢乐的这么一个人啊，我觉得真是这话题呢，咱一定要掰扯掰扯，对，因为我觉得确实是不应该，咱们可以换位思考一下，我觉得可能是咱们每个人没有赶上这件事儿，可能是你只是看热闹。有可能咱们网友看到的呢，只是冰山的一角。我确实跟很多演员都合作过嘛，然后有一些演员呢，也是被扒过啊，被大家去说过他。但是其实这些演员，你们看到他被宣扬出去，这些不管是离婚啊、出轨，这些都是只是冰山一角。他其实真正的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他会为了一场戏和对手戏的演员去掰扯好长时间。我觉得如果要是大家多考虑这些人可爱的一面，就不会去想那些事儿了，别把他当成一个明星啊！想转发的时候呢，咱别动这手指，对吧？就把他当成一个隔壁老王的一个事儿，就会看得很淡了嘛，对吧？我们就没必要去转发了。最近我看了一个电影，特别好看，讲的是一个男主角，然后呢，他是一个娱乐明星，非常的出名，然后呢，大家也很喜欢他。但是最让他火的一件事是什么呢？就是他得了艾滋病，这件事儿才让他火了。这最后呢，这个也是被舆论啊，这个演员呢被舆论给逼死了啊。这个电影很好看，大家可能都看过吧？啊，都没有看过，因为它没有上映。国庆档的这个《夏洛特烦恼》，大家一定要去看，谢谢。
为什么他们会觉得这是一个特别爱做广告的节目？真的很奇怪，我们从来不在这个节目里面做广告。 10月17号在上海演唱会，这个段我们会掐掉的啊。 10月17号。对，然后就哪些人？我们5个人。对，然后就上海，11月就在广州，12月就在武汉。Thank you。这是多么大的一个丑闻呐！好，我们到时候来看看小春哥的演唱会，马薇薇。 就我的中心论点非常简单，就刚才我举那牌子叫饿死你，什么意思呢？是刚才你们想的一切都是有一些事不违法不乱纪，仅仅因为他是明星，所以他做的一点点跟你的道德审美不太符合的瑕疵，就会被在万人评价之中无限放大嘛，对不对？所以你们第一注重万人，第二注重虐，你们很生气这2点，但你们有没有想过？ 大家出来混做明星的，其实有没有发现，我们一些小优点也会被粉丝无限的放大呀，对不对？很多明星干了什么？面朝大海只发自拍啊，转发过1000万呢。这个时候你有没有发现，他一个小小的东西也会被无限的放大呀？所以凭什么你只肯占无限放大的便宜，不肯吃无限放大亏呢？你知道吗？ 这就是明星的代价，叫做條路自己揀，仆街唔好行。食得鹹魚抵得渴。渴。對，這條路是你自己選的，不要因此而怪罪別人。如果一個明星拉黑所有去罵他的粉絲，最後的結果就是他沒有粉絲會餓死。OK， 緊接着第2點叫什麼？ 这是洗粉良机，什么意思？在现代一个多元审美的社会，是不可能再重新出现上一代社会的大众偶像的，不会再出现那种所有人都喜欢，一出来就咣的一声觉得是女神男神的人了。坦白讲，就是歌坛不会再出现王菲这样的所谓天后，我们会各有各喜欢的小众明星，就比较难了，因为审美越来越多元。好。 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出来混在意的是什么呢？是在意的是真正对好自己这一口的。我们做的是小众市场，明白我的意思了吧？所以当我的瑕疵被放大的时候，你接受不了的人我走掉了，我做我自己的时候，这是我的代价。但是它会使我的粉丝忠诚度更高嘛，对不对？什么叫真正的爱你的粉丝？不是说。 平时你做对事的时候狂夸你的，是像高晓松老师那样还发自拍的时候，大家都说男神别说话吻我的时候，那种才是真爱粉嘛。好了。啊，好了，你洗洗我。洗洗了吗？好，不好意思啊。我们第2季快结束了，我再不七夕没玩到。薇薇刚才说了，就是明星们是出来混的，所以有那个容量接受1000万粉丝的拥戴，就要有那个容量接受1000万粉丝的批评。三里屯更衣室里面的人有出来混吗？没有。好，所以他们没有接受1000万的拥戴，对不对？所以照你的理论，他们就不应该接受1000万的批评。好，七夕完毕。我可以说一句话吗？你不能说了，因为我七夕完毕了，坐回去。这边马薇薇说完被骑一次，后面有人说潇潇吗？好，哎呀，其实我说真的，就对面包括我们场上这些选手，没有一个是键盘党。真的有什么丑闻出来的时候，我们没有那个功夫去在网上去抨击他，说你怎么贱啊，你怎么渣怎么样的。包括刚才如今和薇薇那么颜值做作，但是说真的，如果有一天我真的有什么丑闻，有什么事情爆出来了，他们就算今天站在那边，我相信他们不会去虐我。我会的。你。马老师，我是你的人，你傻呀？你是他的人了。我自虐。其实我今天要说一个非常简单的道理，就是薇薇和如今他们今天说要虐要虐，他们就算是要虐，虐的是跟他们没有半毛钱关系的人。
为什么？就是因为爱会蒙蔽他们的眼睛。哪怕以后我真的做错什么事儿，你们觉得他们会虐我吗？他们不会，他们会出来帮我。同样，我想告诉大家一点什么样的问题，就是恨也会蒙蔽你的眼睛。你们为什么愿意去虐他？因为这个人没有跟你们没有半毛钱的关系，所以你们可以站在道德的制高点上面去指责他。但是你们试想一下，如果这个人是你身边的朋友和亲人，你不会虐他，你会帮他的。好，来吧，天宇。是这样的，我给大家做个区分好了，这样子说吧，丑闻主角活该被虐，和群众万人应该去虐他是两件事情。对，什么意思？今天一个人，比如说我们说人贩子，他拐卖幼女，同时还干了他，我们觉得这个人十恶不赦，活该被凌迟处死，要割得一片一片的，这样才解恨。但是事实上，我们作为一个正常的社会，我们群众或者说公权力是不应该去凌迟他的，我们最多也就判他死刑，一枪过就算了。所以我们今天要做的切分在哪里？在于一个人他活该被虐，和你要不要去虐他，这是两回事。我们不应该去虐他，但是他活不活该说的是什么？说的是这个人的身份。一个明星活不活该被虐，说的是他这个身份、他的社会地位，他做了这件事情，他是处在一个可以被万人评价的地位的了，就这么简单。刚才我说了，我们注册一个 ID 只要5分钟，我们发一条人身攻击的言论只要5秒钟，没有人知道我们是谁。那些公众人物在明处，我们在暗处。这个时候，人心中的那个暴君，人心中的野兽就会被释放出来。你们说，身份，因为他有这个身份，所以他应该经得起这个虐，这就见鬼了，好不好？各位，如果有一个人他突然损失了1000万，你会说他活该吗？就是莫名其妙被偷了，你会说他活该吗？因为你有钱，所以你活该损失那么多；因为你出名，所以人怕出名猪怕壮，树大招风，枪打出头鸟。这是什么样的价值观？这是见鬼的价值观！而且因为一个身份的问题，就对这个人进行区别对待的话，除了强者会受到不公平的对待，那还有弱者呢，对不对？你想想，是不是所有的丑闻主角都只是明星而已？除了有普通人，还有一些其实很弱势的人啊。凤姐怎么办？芙蓉姐姐怎么办？他们做错了什么？这个世界上比他们丑的人其实多了去了。如果你因为身份的问题，就可以说我对他区别对待虐他，那可是这些弱势的人，他岂不是过得更惨吗？而且在这个过程中，你们有一个很奇怪的观点，就是反正你也拦不住啊，你难道能够因此而限制我的言论自由吗？我们从来不会说为了不让人被虐，所以我们要限制某些人的言论自由或者你评论的自由，不是这个意思。我们只是想说，你发每一个帖子的时候，你说每一句话的时候，心里想一想这个人到底值不值得。我们知道很多事情都拦不住，可是拦不住不等于活该啊！除了生老病死，还有爱情的消逝，还有我们输过很多比赛，对不对？我们输比赛也是有原因的，可是不会说我们自己是活该，对不对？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不是正常的，不是拦不住的，就是活该的。我们只想说一点，就是这个人不是罪有应得。谢谢。不过秋晨，我打断你一句啊，你举了凤姐的例子，我觉得凤姐的跟我的处境是一样，就是怎么可能？人丑没有关系，但是出来吓人就。你现在是要我们安慰你，对不对？我们开始吧。我偏不安慰你。我们陈明，对方有一点不信任民众的力量，认为乌合之众，人一多，声音就失去理性。在传播学领域，这是一个短暂的过程，但真正的给他充分的时间之后会激荡，你知道吗？当有万人在虐一个事件的时候，如果真的他非理性，会有1人来虐那个万人，这就是言论自由的力量。我们总是看到了那一波骂的人，却没有看到那一波还可以骂那些骂的人，然后又有人骂他，然后声音会不断的撞击。只要你给予他时间来沉淀那个声音，最后就是那个社会关于这件事情的道德共识。这就是我们每个人心中撞击后的结果。所以我一句话收，很简单：有万人在虐，然后有1人在虐万人，然后有很多虐的那个声音的社会，远远好过一个丑闻出现了之后安安静静的，什么声音你想听都听不到的社会。进入到
我太想这个辩论了。您先说，这次是康永哥和金姐。我先讲嘛，因为今天这个话题，那个康永哥跟我在一个方说，我特别轻松。在20多年前，本人做出了一个特殊的选择，是我自己的时候，那个时候算个新闻，但在某些人当中就是个丑闻。人们都在看笑话。我很感激，在20多年前，我们只有手机，还没有网络这么发达，那时候自然给我一个保护膜。我很难想象，如果我现在做了变性手术的话，妈呀，我会被骂死的。但我骂不死我的，明白了吗？这个世界真正的女神、男神都在这儿呢，出现了，放心好了。所以说，我想说。我举例就是到我来参加第2季奇葩说，我只是把我观点来谈论的时候，有些人不喜欢我说话，你要说我辩论不好，你讲的没有道理，什么都可以，他就说的你个变性人怎么，这跟这个节目有什么关系呀？还在虐呢。这有什么关系啊？我做任何事，你说我跳得不好，你的节目做得很烂，都可以，他没什么可说。在阴暗的角落里头，连个名字都不敢放，全是一堆数字，连个照片没有，我骂你一句哒哒哒哒，还拿你变性说事儿。他在找一种存在感。曾经有一个导演，我不说他名字了，他都潜意识的，貌似好像跟你做朋友，完了他有一次谈话当中突然间说出的，哎，像你这种人怎么能活得这么好？很多人觉得这话好像是受侮辱，但是恰恰金姐是打不倒的，这话反而刺激到我能活到今天。我说我要告诉全世界，我活得会最漂亮。所以说万人虐，它不是我给你一个观点，这件事情发生了，我说的这件事我有个看法和观点，这不叫万人虐，而是根本不了解情况，在那儿痛快一番，啪骂了一句极其不负责任的话，这叫万人虐。所以我觉得丑角如果他在法律层面上受到惩罚的话，有法律，有各个方面去制裁他，咱不谈他。但把这些全抛开，他是有意无意成为丑闻主角的时候，别忘了他还是个人。时间和各个方面会给一个公正的判断的。况且我没有任何丑闻都被人虐呢，只是你的价值观、你的观点跟我不同啊，我在你面前就是丑的啦。你活得多龌龊呀！理性的观点态度值得提倡，但是无聊的谩骂、过瘾，我觉得就是特别 low 的一件事情，很低级的一件事情，非常低级的事情。我只说我的观点，所以我最后那个辩方呢，我交给我康永哥，谢谢，谢谢。那我们1对1吧，所以接下来你们2位谁先来吧？小春先来吧。我的是小朋友的东西，你还没有决定要站在哪边？我决定好了，但我这是很 low 的。慢慢来，慢慢来，没有关系。OK， 其实我是对金姐是 respect， 她是我师姐，非常勇敢。如果今天没有这个网络的平台的话，我们今天不会坐这里的叨。这问题出在就网络里面，已经有网络。我也有人给人攻击，我偶尔看看啊，那无所谓，但有时候有底线。你冲到我底线的话，你出来。每个人都需要有自己的态度。对。你搞我骂我，你讲的不好听，你这搞干嘛？无所谓，但你牵涉到我的底线，我的后面家人也好，什么东西也好，我觉得说 sorry，cannot， 这就是网络。你讲几句，我不会觉得我很伤心，我不觉得是我很，这个是我更辛苦。如果有气的话，往下走。其实这个是我这么多年往下走也不要在电梯里面。但我觉得是就人呢，大家都是人，是为什么要损人家呢？所以你变到他们那边去了。他在这边了。对，他在这边，他终于成功的叛变了。因为我文字没有你们讲的那么好，没有你们的叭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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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叭。
滴答叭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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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叭叭叭叭叭啦啦，叭叭叭叭叭。觉得我们历任所请过的男神当中最有力量的就是陈小春，就对付这些会辩论的人最厉害就是把你抬出来，你一拍桌子，他们全都不说话了，通通跪下来跟你道歉。好，正方的各位辩手，你们今天讲的每一件事情，我都应该讲得出来，可是我不敢讲，我怎么会这么害怕？我连上一季在100人船上要炸掉那艘船，我都奋勇的站在了炸掉的那一方，直到最后我才投降。今天我为什么连这个机会都不给我自己？你们在养一只怪兽，你们的每一个立论都把放出那只怪兽的笼子的门往上抬一点点，1公分、2公分、3公分。我想到这件事情，我就害怕，我就责备我自己说：自然选择是吧？没有栏目组的人拿枪拿刀逼着你们选择了这个立场，我能这么说吗？颜如晶，你有没有搞错地方？颜如晶，你还没装轮胎呢，你就要备胎。你跟大家瞎起什么哄啊你？对呀，你见过一个没出厂的车先生产备胎的吗？好吧，你真心的要在这边吗？好的，来，既然双方的自然选择没有任何胁迫，我们也就放心了。让我们开始这一轮的辩论。首先是正方只有33票，所以更具攻击性。谁先说？我先吧。我们讨论今天这个题目之前，大家这么多人为什么觉得不要备胎？我觉得可能大家对于备胎这个定义不是特别的清楚。我们摸着自己的良心，也就是左胸的位置，问自己3个问题：第一，谈完恋爱之后，我可不可以有异性朋友？应该是可以的吧？这什么年代了？那第二，这些异性朋友里面，能不能有一些我觉得还挺顺眼的？这也很正常。我看他不顺眼，我怎么可能跟他做朋友，对不对？我这人不可能口味刁钻到我女朋友是林志玲，但是我其他女性朋友全部都是凤姐，这很奇怪嘛。那 OK， 第3点，这些我看起来还蛮顺眼的异性朋友里面，允不允许他们对我也挺有好感的？这件事情你管不着，你看到没有？如果这3个问题的回答都是是的话，那这个你还挺喜欢，他也对你挺有好感的人是什么？就是备胎咯。所以备胎其实他不是奸夫淫妇，也不是小三，备胎的准入门槛，他的行业资格是非常低的。什么意思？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人，是如果我没有跟现任在一起的话，我会去搞不好考虑一下跟他在一起试试看的。如果你环顾你的朋友圈，居然没有一个这样的人存在，那你为人未免有点太失败吧？居然奇葩到除了你男朋友没有人喜欢你。OK， 那不准有备胎是什么样的一种状况？也就是我今天不允许你对其他人有好感，我也不允许别人对你有好感，所以会怎么样？你的朋友圈里面异性朋友除了我，其他人都要是歪瓜裂枣。你跟吴彦祖谈了恋爱，你剩下来的男性朋友选择范围大概就只有王宝强。如果你跟王宝强谈了恋爱，你不能有男性朋友，你懂吗？我们会希望你是白雪公主，什么意思？你的男性朋友除了白马王子就只有7个小矮人，差距非常悬殊。但是大家看见了没有？在你极力去排斥备胎，要求对方不可以跟任何有好感的人产生接触的时候，你实际上要求什么？你的伴侣必须对他每谈一次恋爱，就对他的朋友圈做出一次大清洗。曾经相熟相知过的那些朋友啊，什么同事呀、学姐啊、学妹啊，不好意思，从我谈恋爱的那天开始，你们当我已经死掉了好了。我最好是从此浪迹天涯，居无定所，这样子不会跟任何人产生长久的感情接触，这样的最安全。可是大家想清楚一件事情，我谈恋爱跟你在一起是为什么？是因为你是我众多选择对象中挑到最好的那一个，而不是因为你是我唯一的选择对象。而当你要求我斩尽所有的备胎，只能你是唯一的时候，其实你是在自己否认自己的优秀，你知道吗？你要我为了你这一棵树砍尽整片森林，可是你不愿意相信你是我茫茫林海中精心挑选的那一颗。你要我为了你这一滴水淘干所有的海洋，可是你拒绝相信你是我弱水3000里面情有独钟的那一瓢。这又是何必呢？对不对？这个世界上的爱有很多种，好的爱能够让你透过对方去看到整个世界，但是不好的爱是怎么样的？是给了你整个世界，
到最后只剩下了一张双人床。我们没有必要活得这么狭隘，备胎其实是很普通的一件事情，我们平常心对待就好。谢谢。哇！胡天乙刚才咔，这个逻辑非常之严密哈。我们看看反方谁先来？太严密了，开玩笑。不是我说他。首先第一点要讲了啊，我非常恨这个辩题。今天讨论这个辩题是为什么呢？要不要有备胎？开玩笑，我们这种连正胎也没有，真的是。你们有没有怪胎？你们这种还跟我说要不要有备胎，这叫浪费资源，你知道吗？好，回归正题。好，什么车才需要备胎啊？破车。什么人需要备选？烂人。而且有的时候我们要知道，一部车它为什么有备胎，它没有备大头灯，它没有备方向盘，它什么都备，只备备胎呢？因为那个胎的危险系数最高，对不对？容易爆。你的伴侣是多容易爆啊，充气的。最近有些感悟，就其实因为我已经很久没有谈恋爱了，突然来这个题，我一下有点。有多久？有3年没谈恋爱了，空窗了3年，所以还要再说一点啊，就3年也没什么嘛，对吧？啊，咱们继续。该堵的堵住了。前2天刚刚查了卵巢排卵量好的很的，告诉你，老子棒着呢。是块绝对不是盐碱地，我告诉大家。没见过老子能排卵的。来跟我这块田，我直接让你轻轻松松的上路，你们放心啊。好，我们来谈个耗损量的问题啊。很多人为什么我们说不要有备胎？当你有了备胎之后，你很多思想就会产生了变化。就像我说，开弓没有回头箭，我没有第2次选择了。我死的话，我就真死了。我的哈利路亚，我要见上帝去了，是不是？但是如果我知道我有第2次活下去的机会的话，我会怎么样？打个比方，我要有备胎了，是不是？那我就开这个踩刹车，拼死老命的踩啊！我要这耗损量算什么呀？好好的耗，给我好好的开。放心好了，你磨坏了，抓地力不差了，我把你换了，我还有个备胎。谈恋爱道理是一样的。如果我们在谈恋爱的过程当中，我跟我男朋友吵架了，我有备胎呀，我怕什么呀？我可以拼着老命的吵，告诉你，我就看你能不能忍受我，看你到底有多爱我。你不够爱我，能给我忍着。你走就好了，拉倒，才能老子有备胎。我告诉你，有本事你走呀你走。但是我现在没有备胎了，我只有正胎一个，他要真走了，老子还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结婚呢。哎呀，我的天哪，终于有人出现了，我得好好珍惜他，是不是？所以这是一个耗损量的问题。当你有了备胎之后，你的耗损量会增加很多，因为你不担心了，不担心他会报废了，不担心他会离开你了。这种爱情的态度是不正确的。第二，我要讲一件事情。提醒这各位在电视机前做备胎的，还自己以为自己了不起的不得了，我好伟大。为了爱情，我默默的守候，我活好还不粘人。你男朋友出现了，老子还得让，是不是？给你打电话，哎，不说了，我男朋友回来了啊，就这样，啪，一个人默默的流泪，发2个信息，么么哒，傻不傻呀？你说？啊，你爱他，他爱他，你说他瞎你也瞎，你俩大傻叉。我们每一个人都不要做别人世界里的备胎。像我是拍戏的，我是个演员，我要做女主角，看着我的脸都像配角，是不是？但是告诉你，有一天我就能做成女主角。还有那些电视机前的特别棒的备胎们，别找他们那些烂人啊，来找范甜甜做我世界里的真胎。谢谢大家。哇，甜甜太精彩了，尤其是要当女主角的这个，真的是哎呀，看得我这个眼泪都下来了，真是太好了。这个我特别同情那个导演，真的啊，真的是他瞎你也瞎，你俩在。好吧，我觉得，我觉得对这样这么一个烧胎的人，咱们也别打断，来继续吧，谁来？那下一个前来送死啊！啊，
甜甜姐后面压力特别大啊，但I love 是 you 那个我就接着你说这个备胎之路吧，我从备胎的角度来说一下这个问题。你也当过备胎啊？对，我当过备胎，我当过备胎。哦，什么车？特好的一辆车啊，好车。然后我想说的是，我不觉得我傻，也不觉得我瞎，但是我当时做备胎做的还挺开心的。中国好备胎嘛？对，刚刚那个视频里面有说，很多人觉得有备胎对备胎很不公平，其实并不是这样的啊。我之前有一个朋友关系还行我一直都挺喜欢他的，但是我没有跟他说过我喜欢他，是因为我觉得说了之后就会破坏我们的友谊但随着时间的推移呢，也就很正常，她交了一个男朋友。可是我还是喜欢他，因为这个感情是没有办法控制的事情。我能控制就是我不去破坏你现在的感情。我不去做你的小三，但是我没办法控制我对你的喜欢，我就是放不下你。你这个时候如果说我们曾经是好朋友，甚至有点暧昧，然后我特别喜欢你，所以你要跟我划清界限。你说我不再能跟你做朋友了，我不要你当备胎，这对于我来说非常残忍。因为我需要时间来放下你。我很感谢他当时让我做他的备胎，我特别感谢他，因为我觉得在那段时间。做了他的备胎，完成了我对他在爱情上的寄托和渴望。然后《Hunger Game》饥饿游戏里面有句话叫 "Hope is a powerful thing"， 就是希望是一个非常有力量的东西。其实人活着就是一个盼头，一个念想。一小部分的我自己，我是觉得有一天我可能会跟他在一起的，所以这个盼头支撑我过了那段时间，而且这个时间，我现在回头看是甜蜜的，我当时也挺开心的。你可能会说这样的爱情很嗟来之食，很贱。那我能说的就是我当时就是贱，特别贱，随叫随到。但是大家没见过吗？大家没见过吗？我觉得每个人都见过，对不对？而且我们哪个人没有谈过一个爱情大过于自尊的恋爱？这是我们爱情上必经之路。所以我觉得这很正常，没有什么不公平，一个愿打愿挨的事情。而且作为一个备胎，咱们都做过Deep down， 内心深处其实我们都知道一个事情，就是其实他不太会跟我们在一起的。我们知道我们是备胎，我知道他不会跟我在一起，但这不重要，因为我知道你能给我的不多，但是你能给我的那一点我都要。对不对？因为我就希望你不要让我离开你，你让我在你的生命里，我就想默默喜欢你，我想看着你。就像那些年里面有句台词叫“请你，拜托你不要现在拒绝我，请让我继续喜欢你”，就这样。不行，我太想过不去了，太想过不去了。应该是技术问题吧。一个女孩子听到这样的骚浪贱的表达之后对，她咬自己的下嘴唇，这个是什么？你咬一个。一般就是小鹿乱撞。我跟你讲，她刚才在说话的时候，那个前排一个穿黄衣服的，现在正在低头看手机的女孩，一直咬嘴唇，一直在咬下嘴唇。来，我们的摄像老师给她一个特写。肯定是激动了。一直在咬下嘴唇，这个咬完左边咬右边。这不好久了，凡也给我们分析了一下他作为备胎的心路历程，我非常的感动。然后我也关你什么事儿？我也非常的心疼。我知道他获得这么多票，其实大家是为他而心疼的。如果你的那位不把你作为他的备胎，你成为了他的正室，这该有多好，是不是？这是我们期待的一个浪漫的爱情故事。但我还是很心疼你，所以我选择叛变。我选择叛变。真的吗？对啊，我选择了叛变。我太被他们打动了。你讲，你为什么要挡住我的镜头？来嘛，像我们这样比较自信的名媛，一般不甘于寂寞，所以我们需要爱情的滋润。但是我们道德又非常的高尚，所以我们绝对不能做劈腿的事情。
这个时候备胎就是我们最好的选择。但是我们4位名媛告诉大家要有备胎，这只是个世界观，还没有给大家方法论。方法论是什么？我们要养胎。什么叫做养胎？你要让那些备胎们认为朋友有余，恋人未满。具体来讲，我可以跟你们在座各位说晚安，我要跟我备胎们说什么？说我睡不着。我可以跟你说我最近又胖了，但是我要跟我备胎说什么？我还是有点饿，对不对？我可以跟你们说家里面比较忙了，我跟备胎说什么？说他这周应该是回不来。对吧？这是我们养胎的一个过程，但是你要相信，我们永远是一个非常非常有原则的人，绝对不会和备胎上床。我们不和备胎上床，但是要让备胎误以为能和我到地老天荒，对不对？所以，哎呀，你们对面实在是非常的2位蠢货，你们居然选择不要备胎，我实在是无法理解这种心境。你不要过于埋怨我嘛。我们虽然身在曹营，我们心在齐楚燕赵韩魏秦，不过这无所谓，对不对？因为我们要活得名媛一点。但就在这条通往名媛之路上，我发现了一些什么？我必须不得不抛弃一些曾经的束缚我的所谓的传统的观念、古老的观念，因为他们阻挡着我感情里面出现了问题，最好不要解决。我甚至巴不得这个感情里面出现的问题越来越大，好给我1号备胎以新的希望，是吧？所以这个时候我们会得出一个结论：当我们养胎的时候，伤的是谁？好，你就是你那位同学。你作为我的女朋友，你知道了我经营备胎的这些心事之后，你还会那么爱我吗？你不会，对不对？你不会，你抓紧走，因为我还有很多备胎等着我去爱。你会，那你太可悲了。但是请各位放心，备胎的这一说，我永远不会让你们作为我男朋友或女朋友的人知道，我永远不会告诉你们的。这些东西你已经在我枕边睡着，而他们都是我以上日日夜夜思前想后经营的爱情成功学，所以我会动用一切奇技淫巧，让你对此一无所知。睡吧，我的宝贝儿。你又回来了是吗？从头到尾就没有真正站在对方。他就是过去，他就是过来污蔑一下这边的人，再回去是吧？来泼脏水的。有齐溪吗？有齐溪吗？来，这个胡天宇，这个齐溪，姜思达请起立，对。所以在你看来，小三和备胎就是在于有睡没睡的区别，是吗？所以你的心里面其实爱的那个是备胎，不是主胎。都爱博爱，这是你们倡导的价值。不，并不是。我们说的是，我最爱我男朋友，爱他，但是我可能也对其他人有好感，对，最爱，然后次爱，然后次爱，对不对？问题在于，爱可以有一个人，但是喜欢可以喜欢很多个，对不对？喜欢和爱你自己如果没有对，但是问题是为什么备胎要爱呢？我爱的是我男朋友，又不是备胎。如果备胎我也爱的话，请问小三和备胎有什么区别？你如果喜欢一个人的话，没有必要养这个胎，对不对？不，思达，如果照你的说法，小三和备胎只是睡和没睡之间的区别，那么今天一个阳痿的人，他就只有备胎，没有小三，因为他永远都睡不到小三嘛，对不对？对，也许这个人非常喜欢这个，即便他阳痿，我也和他在一起，愿意成为他的备胎，这个可悲的地方。所以思达，这个时候这个关系不是备胎和主胎的关系，这个关系是什么？是西门庆和潘金莲嘛？亲爱的，大郎一死我就跟你在一起，是要奸夫淫妇，这哪里叫备胎呢？不，备胎是什么？备胎是主胎坏了之后，我把备胎换掉。对，但问题是在这个过程中，听我说，或者我认为主胎已经有问题的时候，我不要解决主胎的问题，直接把备胎换上面吧。不，如果主胎的问题已经大到不可以修了，那换掉也是很正常嘛。为什么一直要用一个坏了的主胎？但问题在于区别在哪里？我不会主动戳爆主胎，把我的备胎给换上嘛。对。但是按照你的说法，刚刚你在陈词里面也提到了，我最好是希望主胎问题出的越来越大越好，这样我可以跟备胎在一起。这是什么？这还是西门庆和潘金莲？不对，主胎出现问题之后，我和这个人分手。我镇定，我思前想后，我再考虑新的恋情。为什么在和这个恋情当中，我必须重叠也没有问题啊？重叠的目的是什么？也没有问题啊。一个备胎是我已经认识的人，我和我女朋友分手之后，好的，谢谢，请坐，我们终于从一个严肃的辩论进入到了人身攻击的环节。我太喜欢这样，我就是有一点困惑啊，就是刚才。对，就是你在举例的时候，一会儿2次男朋友，2次女朋友，对，就是为什么你两边轮胎的规格不一样？就是刚才他们两个就这个针锋相对的，这个机关枪一样的这种互扫，没有，通常我们叫死。
我们这一期最后选出来的是好的，是 BB King 还是撕逼 King？ 你还是很适合这个节目。是刚才这两个人争论的重点就是，对方是阴谋论，他们觉得你们有备胎是你们养好的，然后准备要，然后你们这边立场觉得有不可能备胎是自然而然存在，一定是苦心经营才有的嘛，是不是？好，我就是界定一下我们刚才撕的那个过程要撕什么事情。好的，如婷，你请。其实很简单嘛，刚才我是觉得很简单啦，虽然说的很快，刚才世达讲的是一个养胎的过程嘛，其实所谓的养胎，我真心的觉得，如果他是一个备胎，是不需要养的。我没有一个人会保养自己车的备胎的，我们只会保养自己车的正胎嘛。备胎他自己坏了，他反正都是背着的，就算了吧，对不对？那干嘛去保养呢？所以四大问题很容易解决，那甜甜姐的问题更容易解决。甜甜姐讲的很简单，她说如果你有备胎，你就会拼命耗损你的正胎，因为你有备着嘛，这样你就不用怕去耗损你的备胎，这才是真正的问题。什么叫做没有第二个选择？如果一个人的一段恋情是没有第二个选择的话，对那一段恋情来讲，其实才是极度危险的。本来我是说好今天绝对不用吃的例子，但是我现在还是想讲一下。跟谁说好？啊，我怎么不知道？我跟我自己说好，因为你们每天都讲我是吃货，本来是想证明一下我不是的。瘦了，谢谢。讲到哪里？讲到吃货，对我就是一个吃货。那吃货有没有自己喜欢吃的东西？肯定有。这样我也还是一个挑食的吃货，我不吃牛肉，不吃鱼肉，不吃羊肉，这些都不吃。但是我最爱吃的是鸡肉。这样如果没有鸡肉吃，我把鸡肉当成我最爱而且唯一爱吃的食物的话，如果今天发现没有鸡怎么办？去到一个餐厅没有鸡，那个老板讲我们餐厅不卖鸡，我是想把那个老板给杀掉的，因为他让我没有吃饭的选择了，因为鸡是我唯一的最爱，是不是？但是对我来说，怎么可能只爱鸡？没有鸡，开什么玩笑？不吃换猪喽。我们可以吃猪肉，那是我第二个喜欢的东西。每一个人的选择都有2、3、4、5个选择的。你当初选男朋友的时候，我还没经历过，但是相信你们每个人都是这样。选男朋友的时候是有3、4个对象的，你在3、4个对象里面选了一个最喜欢的，但其他的是你的第2个选择、第3个选择、第4个选择，那些就是你的备胎啊。指我干嘛？那些就是你的备胎啊，对不对？其他的选择是你的备胎。如果你让我没有其他的选择，这段恋情就很容易走向极端，就好像当初我发现那个餐厅没有鸡那样的情况。所以这时候，如果我男朋友打我，因为我没有其他选择了，我忍哦。他对我不好，我没有其他选择了，他是我唯一的选择。就好像当初的杨过跟小龙女，小龙女是他唯一的选择，小龙女去世，他只有一个雕。雕，医生，你是我真的刚才惊到了。跟我念，狂拽炫酷雕大天。狂拽炫酷雕大天，对，如今学坏了。没有，我没有，我只是拼音比较不好而已，发音。所以你看，社会案件就是这样子来的，他们没有第2个选择，所以他们分手过后不是推别人下楼，就自己跳下楼。他们不是捅别人一刀，就是捅自己一刀，这就是没有第2选择。所以我们讲可以有最爱，但是不要让它成为你唯一的爱。只有唯一的爱，不让自己有第2个选择、第3个选择，没有备胎，我们很容易走向极端。不可以有没有替代的东西，任何东西要留一个替代的东西。有一句话很简单，叫做“天涯何处无芳草，何必单恋一枝花”，就是说不要，不简单。为什么笑？这句是对的，这是对的，对。
我们每一次劝这一些想跳楼、想自杀的人，劝他们这一句话，就告诉你还有很多芳草，让自己有第3、第4个选择，不要走向极端的恋情。谢谢。啊，秋晨，你选择吉西吗？是。问你一个特别简单的问题吧，作为一个职业的吃货，一个美食家，一个有礼貌的好孩子。好，你去到一个餐厅的时候，不知道他们的菜单，不知道他们符不符合你的口味，你会不会打包其他店的饮食去那家店？就我带着我的猪肉便当去一个可能会没有鸡的店，对吗？对啊，就是这个意思。你就要这样是吧？是啊。你偏要这样是吧？是这样。你偏要这样？我怕我饿吗？可以吧？不行吗？秋晨，可以。失败吗？今天咱们说的呢，其实不是说你有备胎应该被判刑，对吧？如果你真的说我就要这样，我偏要这样，而且这家店疼你，你的男朋友拿你没办法，看你养这么多备胎，没问题。你真像如今一样可爱，你干这个事儿没办法。可是这个事儿不应该。做一个有礼貌的好孩子，你知道，就好像进一家店门口一样，谈恋爱其实门口也是有一个标志的，叫做其他酒店的饮食不可以打包带进来，要在店里面吃，但是要准备着。可是这个东西会影响你的心情。它的味道会影响你的味觉，它会影响你品尝这道美食。爱情是应该好好享受的，你在这个时候分心一点点都是不对的。还是养胎嘛，不用养啊，就趁那肉给它坏，但是就是要备着，避免饿。你就是饿嘛！得啊，没问题。他们两个一个是选择吃，一个是选择以被饿死。其实秋晨是要时时刻刻保持最好吃。对，我们讲的它最好吃，当然有最好吃的状态，最好的寿司，我会品尝最好的寿司。对。但万一它完全没有寿司，或是没有鸡肉寿司的时候，你可以离开这家店，去另外一家店。鸡肉寿司，你要把日本鸡肉寿司。好了，明白了。累死我了！你是想吃顿好饭，他是怕被饿死，大概是这么个是这个逻辑啊，好吧？明白好。正方3位都完了，反方啊，你现在还有力气吗？拖着我的病躯啊！好，他每次七夕都碰到无法沟通的对象。他是不生孩子，跟有没有钱没有关系。比如说，我买那个锅的时候，我还可以买一条裙子。跟他说不清。好，没事儿。没事儿，那其实呢，今天跟对方很简单，大家看出来了哈。最大一个分野，什么叫做备胎？他们说，只要那个人喜欢你，那个人就自动成为你的备胎。可是，轮胎厂里那么多轮胎，你也是可以用的，每一个轮胎都是你家的备胎啊！不，你家后盖箱里面那个备胎，才是你的备胎。为什么这么说？你怎么样对待你自己的备胎的？你怎么样对待？你通常把它买回家是要花钱的，所以这个人不管他是不是以前喜欢你，你要长期维系他这样的喜欢，你也是要花功夫的。你怎么对待你汽车的备胎？那当然很简单，你刚才也说了，买回来往那个后盖箱里面放，让它蒙尘，让它暗无天日，3个月不理它，拿出来吹一口气就能用。可是你对人类的备胎，你能这样？哪一个人类愿意被你压箱底那么长的时间拿出来吹口气就可以用啊？除非你说的备胎啊，翻野啊，翻野可以，可以啊，是充气娃娃。对了，充气娃娃。对了，所以经营一个备胎，人类的备胎，我们不是说汽车的备胎，你是一定要花功夫的。这就是刚才我们所说的养胎，这是个技术活，是要花费功夫，会很累的。所以它会让你的恋爱成本更高，风险更大。以前呢，你可能吃1个人的醋，那现在你可能要吃2个人的醋。以前你只要维系1段关系就可以了，现在你要维系2段，甚至3段、4段、7、8段关系，而且他们这些关系之间是互斥的。你一个不小心啊，所有人都跟你跑光，一个胎都没有，得不偿失啊。所以我给大家的解决方案非常的简单，不要害怕。有什么好怕的呢？不就是一个短短的或者长长的空窗期吗？会死吗？你们有谁是生出来的时候就自带伴侣的？谁没有单身过10几年啊？以前
前怎么过，现在就怎么过，有什么好找备胎的？而且啊，那些真的害怕单身的人，哎呀，我是病区啊，能不起？那些真的很害怕单身，一点点空窗期都不能忍受，一定要备胎立刻顶上那些人啊，其实活得很可悲。你想想看，他所有的肯定都来自于其他人，他所有的陪伴，如果没有的话，就会特别的孤单。他心里面有个巨大的空洞，一定要别人去填补。可是爱情不是补窟窿啊！各位，你要知道，有了这个备胎之后，其实你的生活一点都不会变好，而你只要放下你对分手、对空窗的这份恐惧，其实你会过得更好。用那些时间，用你养胎的那些时间，去陪伴那些你曾经因为恋爱而疏远的家人和朋友，用你养胎的这些经历，去追寻那些你因为恋爱可能不小心一时半会儿放下来的梦想和兴趣。到时候你会成为一个更好的人，更好的人在下一个转角处遇到一个更加好的陪伴你的人。谢谢。好。经过双方选手6轮胎动之后，我们现在进入自由打胎环节。谁先说？来，陈明。就听到这里，因为我是这个室外的角度嘛，就我一直在后排的角度，我听得很清楚，对方是一种把每天都当成末日来相爱的价值观，是一条不留退路的价值观，是一条每一次都燃尽全身的爱情观。所有的路如果不留退路，真的走到最后，有的时候你很难避免粉身碎骨、焚身的那一刻。备胎这件事伤害谁了？我想不明白。我老婆身边有很多很优秀的男性，也非常喜欢她。我有时候他们是我的一面镜子，他们是我的一面镜子。我在他的身上很多时候就能真真切切实实的照到我真正做的不好的地方，这才是我未来修正自己的方向。而站在我老婆的角度，你知道吗？这件事情对我老婆来讲是一个空间，是一方净土。爱情有的时候不给上，我知道甜甜你那种价值观，你这种爱情观，我身边有很多朋友也是这样，他们是没有余地的，是没有空间的，是彻彻底底生命与生命的融合。为什么说他不留退路？就是在爱情中总有磕磕碰碰。其实你知道吗？就有的时候我也会发脾气啊，有的时候我们会有矛盾冲突，但是那些备胎的在，他心里那些预留的小空间在，我知道他有那些空间，我也愿意留给他空间，这是我们感情的缓冲带。而对于真正的那些备胎而言，我们俩不过是给予他们去爱一个人的自由，他要的就是一份自由啊。如果说备胎这件事情在这个感情当中没有伤害任何一个人，我不知道为什么要对他说不。关键你太太也这么认为吗？如果你要是不行的话，我告诉你，我经常有时候会跟我太太聊啊，然后他就我说会，比如说你到底你对他喜不喜欢吗？对呀。他说其实有好感的。好感的，如果是你要对我不好的，我可以跟你离婚，跟他结婚的。他会这样讲的。他会这么说的吗？对，他说你要对我好一点的，所以我就会对他好啊。这有什么问题呢？特别简单一个东西来验证你讲的对不对？把他和他老婆的角色调换一下，想想，大家想想，是不是？来，你在学校里也肯定有很多仰慕者，我们知道陈明老师在学校有很多仰慕者。仰慕者，对，知道。你老婆问你，那些人是你的备胎吗？我老婆问过。你敢说？我老婆问过，她问的时候我是这么讲的。我说如果你非要告诉我一辈子当中一个男人爱且仅爱一个人，这是不可能的。直接回答问题，那些仰慕者是不是你备胎？你老婆问你，那些人是不是你备胎？说。他们身上有很多我感兴趣的地方。说。是不是？是不是？爱情当中，爱情从来不是怕备胎，爱情只是怕失衡。爱情不是怕一个人有备胎，爱情只是怕一个人有而一个人没有。一个平衡的爱情才是稳定的爱情。好，没问题。客观来讲啊，三角恋才是最好的恋爱，对，不三角最稳定嘛，结构。不，请坐。好，我先坐，我先坐。我来补一下，我来补吧。我们先解决一下我们这边价值观过分奔放的问题。其实啊，我们并不是说要同时展开很多角关系。我们这一方真正的立场是什么？是你想做世界上最了不起的美食家，想要吃世界上最好吃的餐厅，想要爱你最想爱的那个人，有时候
它需要排队。什么意思？就是说，有的时候，你一眼就看上的那个人，你一辈子都忘不了的那个人，他有伴侣，他情字一关过不去，别家餐厅吃不下，怎么办？排队等号喽！你们没有过这样的经历吗？隔壁麦当劳没空吗？7-Eleven 吃个三明治，今天晚上会死吗？你不是老老实实在那里等位？因为这家餐厅我最爱，所以我们这边倡导的一点都不是混乱的、疯狂的、多元的那种所谓的多角关系，不是，是当人生有一瞬间，你就是想不开的时候，我就得吃一家餐厅的时候，我要不要等位？然后我在等位的时候，我害了谁？我没有进去抢位，我没有准备上去做小三。然后有的时候你会着急，你最着急的时候会问什么？我前面还有几张台。这种人有什么可抨击的？花絮。好，薇薇姐，你们误会了，我们从来没有攻击备胎。备胎任何人都有爱的卑微的时候，我们攻击的是那个明知道你是我的备胎，我还反复给你信号，并且永远不让你上位的人。什么意思？你在等你的位置，但是我就告诉你，你前面有一个了，等着不要走。然后你刚想走的时候，别走，前面就有一个了。这种店我们抨击的是不良商家，而不是你这个等位的人。对了，所以这是我们今天讨论为什么不要留备胎。讲一个最悲惨的备胎的故事，刚 girl 消失的爱人，死在床上的那个人是他的万年备胎，说明什么？他从来没有把你当人看，你就是他过渡时期的一块跳板。备胎这个词，它从它的字面意义上来看，就是把你物化，把你当成一个东西在用。有没有把你当成一个人呢？有没有把你当成一个会痛会哭会闹的人呢？没有吧？他永远给你一个可能上位，可能马上就要吃到你最爱的饭的那个希望，但是从来不让你这个希望落实。这个过程是对你感情的折磨，所以我说这种人是人渣，而不是批评你太犯贱。我希望我们今天的立场站在一个什么地方？问题出现去解决问题，能陪你跑一路的胎就陪你跑一路，能补补的就补补，不要说换就换。解决问题的能力是爱情当中最需要的，而不是换人的能力。漂亮，漂亮。好，所以我希望大家在出现问题的时候，第一个想的不要去逃避，不要去更换，而是弥补你们的关系。对。